英方的有关涉港的错误言论和举措，严重违反国际法和国际关系的基本准则，粗暴干涉中国内政。中方对此坚决反对，并保留作出进一步反应的权利。香港事务是中国的内政，任何外国无权横加干涉。中国政府维护国家主权、安全、发展利益的决心坚定不移，全面准确贯彻一国两制方针的决心坚定不移，反对任何外部势力干预香港事务的决心坚定不移。中方敦促英方放弃在香港延续殖民影响的幻想，立即纠正错误，停止以任何方式干涉香港事务和中国内政，以免进一步损害中英关系。国与国的关系应该建立在相互尊重、平等相待、互利互惠的基础之上，特别是相互尊重彼此的核心利益和重大关切，同时恪守不干涉别国内政的国际关系基本准则。中英关系的发展，重要的不是怎么说，而是怎么做。